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学习笔记。话说啊，我们在电视上或是网络上啊，时不时就会出现中共拍手党的画面。如果没有意见，请鼓掌通过。这些人呢、看起来就好像一个个花瓶，用来当作摆设用的，所以啊，也被戏称为花瓶政党。但是啊，你认为中共真的是傻子吗？他们真的会花这么多钱养这些没有什么用的政党吗？其实啊，你们所看到这些拍手党们是中共手中强大的统战工具哦，同时啊，也是服从中国共产党领导的民主政党。哎，不对啊，我们以前上公民课的时候啊，都说中共是一个一党制的国家，那他怎么会有其他的政党嘞？难不成中共是搞多党制的吗？这次啊，我们就来帮大家科普一下这些问题。要说民主党派的功能呢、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宪法的规定，虽然大家好像认为这个宪法没啥用啊，但这些所谓的民主党派并不像目前台湾的国民党、民众党一样是在野党哦，因为他们跟共产党是一群荣辱与共的小伙伴，也就是协助与支持共产党政策执行的参政党。那么问题来啦，这些参政党到底有没有实权呢？其实啊，回答这个问题以前，我们先得把时间拉回到抗日结束的1945年。那年蒋介石在幕僚的建议之下跟共产党主席毛泽东和谈，双方代表在国庆日签订协议，承诺停火，而国民党将会逐步放弃独裁政体，不久后就召开了政治协商会议，并彻底落实三民主义以及进入宪政体制。虽然当时双方承诺各退一步，但其实是各怀鬼胎啊。尽管在1946年召开了政治协商会议，讨论未来制宪国民大会与成立联合政府的流程，但国共两党的代表却开始了明争暗斗。在这场会议开始的前后，除了这两大党以外，其他政党也因为这种紧张的政治氛围而选边站，尤其像是中国民主同盟主席张澜选择支持共产党，但民盟内部的中国青年党以及中国民社党则是选择跟国民党站在一起哦，而宣布脱离民盟。这场政治协商会其实不用看也知道是破局的啦，所以国共双方又再度打了起来。终于国民党的青年党与民社党参加了制宪国民大会，成为制定中华民国宪法的重要成员。而支持共产党的其他政党与无党派人士则认为啊，国民党搞独裁啊，拒绝出席还有承认这场会议，于是这些政党就演变成了中共眼中所谓的民主党派与民主人士了，也成为中共积极拉拢的对象啊，并且还故意透过报纸以及地下电台宣传出国民党一意孤行啊，背离民意的形象，激起了中国的知识分子对国民党统治合法性的质疑哦。同一时期啊，先后在1947年台湾爆发228事件以后，逃到香港的台湾共产党领袖谢雪红将台共改组成为台湾民主自治同盟，简称台盟，加入了民主党派的阵营。而1948年国民党内部分裂，其中亲共派势力最大的李济深、陈明书等原国民党干部宣布在香港成立中国国民党革命委员会，简称民革。正所谓啊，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民革也加入了民主党派的阵营哦，制造舆论批评蒋介石为首的国民党反动派搞独裁政治啊。这时候就会想，奇怪了啊，国民党真的这么顾人怨吗？怎么搞了半天就只有两个党顶他而已啊？基本上啊，这些民主党派会支持中共的主要原因是，蒋介石主政的时候啊，中共常常释出善意啊，你想想看，这是来自祖国的善意啊。想到这里啊，我都不自觉有些小激动呢。中共常把这些小党期盼的民主联合政府挂在嘴边，还说要召开真正的政治协商，这些充满政治利益的高规格条件当然吸引一些挺民主反独裁的粉丝相挺啦。结果在中共一系列的宣传还有许多国军将领倒戈之下，国民党与他的中华民国就逐渐被打退到台湾来了。但是啊，在同一个 moment， 毛主席为了感谢民主党派对中共的一路相挺，不仅召开了中国人民政治协商会议，还在会议上让这些政党们发表建国理念哦，还制定了国旗、国号、国徽。随着毛主席高喊“中国的人民站起来啦”，这些民主党派的领袖纷纷落泪感动啊。不久以后啊，也就是1949年10月1日，新中国成立，共产党与民主党派的领袖一同站在天安门上，看着五星红旗的升起，对着这个新增的人民共和国有很多渴望、付诸的理想以及展望。不过啊，常言道，有梦最美，希望相随，梦
梦永远是最美的。想不到啊，剧情急转直下，噩梦变成了现实。其实啊，这些民主党派只不过是中共用来夺权的棋子而已。在建国初期，其实很多民主党派人士提出政党轮替的主张哦。他们觉得，哎，我们都是社会主义政党啊，照理来说是可以政党轮替的啊。这些话对中共来说是格外刺耳啊。首先，江山是老子打下来的，再来，你们只是我拿来制造舆论的工具而已，给你们糖吃还当真啊？果然啊，共产党做事就是很讲效率的，开始针对民主党派内的坏分子进行清洗，给他们贴上反革命的罪名，褫夺他们的政治权利，不仅动用了人群进行批判斗争，甚至还将他们监禁处决。当然，这件事情还没有完哦，毛泽东为巩固政治利益啊，还发动了传说中的文化大革命。期间，许多曾经提议纠正共产党、质疑毛主席的民主党派，又被红卫兵们拖出来鞭策，甚至啊被迫解散。经过几次的风波以后啊，这些民主党派在文革后重新列席在中央人民政府当中。这时候他们终于长了记性，真正的民主价值在于我们为共产党的付出有多少啊。于是慢慢的变成中共的拍手党跟举手党了。其实啊，也不能这么说啦，根据中共说的啊，中华人民共和国是共产党领导下的多党合作联合政府，所以啊，民主党派没办法真正的发表意见，甚至是监督，都只能提具有建设性意见，就是要给予党爱与关怀取代批评，用爱的力量才能够让党国更好。那这些拍手党除了拍手以外还有什么用吗？事实上啊，这些拍手党对中共而言的功用啊，可能比我们想象中的还要大啊。目前中华人民共和国内部共有八大民主政党，其中像是民革、台盟以及刚刚没有讲到的中国自公党，对海外的统战可是有很大的作用哦。刚刚有说到民革是从国民党分裂出来的亲共政党，这个党最早是中共拿来收容国民党降将或是高级干部的，用来统战在台湾的中国国民党。有点在调侃刚退到台湾的国民党搞专制，不敢允许共产党在台湾合法存在，这是用来凸显出中共的大爱啊。然而到了最近十年啊，民革对于国民党的统战还没有结束哦。尤其是在马英九执政初期，前任民革中央主席周铁农就曾经在2008年11月向国民党喊话，如果在台湾的国民党愿意接受社会主义，一起拥护共产党的领导，那么不排除合并啊。不过中共认为啊，统战国民党可能还不够哦，台湾人不见得会接纳共产党的爱啊，那么该怎么办呢？没问题的，为了完成解放台湾的目标，中共利用台盟来拉拢在中国的台商以及台湾的交换生、留学生，给予他们各式各样的补助，还有积极举办两岸活动，用来加强旅陆台湾人对祖国的好感啊。原来两岸都是一家亲啊。虽然解放台湾是中共建国以来的梦想，中华民国在台湾的一天就如同芒刺在背啊，尤其海外各国的华人都很挺台湾啊，那该怎么办呢？没关系啊，中共早就想到解决的办法了。自从满清入关以来啊，许多汉人不服满清统治，加入了天地会反清复明，但反清失败啦，被官员抓到人遭到处死，而其他人不是隐居山林就是流亡海外啊。而这些跑到国外的天地会成员啊，也就慢慢变成散落在世界各地的华侨。不过在1911年中华民国成立以后，这些海外华侨可是捐了不少钱，还有人力投入革命运动啊。所以人家国民党说孙中山是国父，而所谓华侨是革命之母的华侨，这边的华侨啊，其实就是天地会成员啦。在中共建国以前，在中国境内的天地会成员另外成立了自公党，也加入了民主党派阵营。目前他们负责协助中共统战海外华侨以及包含台湾在内的红门组织，以让中华人民共和国取代中华民国在海外华人世界的影响力。所以啊，这些民主党派可不是只会拍手或是举手而已哦，他们的潜力可是会让我们吓到吃手手啊。那讲了那么多啊，有没有对我们的邻居中国境内的政党有更深刻的了解了呢？一样在这里啊，阿牛哥有几个问题想问问大家。一，看完这次的节目以后啊，有没有改变你对中国是一党制的国家的想法呢？二，中共推行共产党领导的多党合作制或是民主联合政府，这跟目前台湾所实行的政党轮替有什么一样或是不一样的呢？欢迎你在底下留言，让我们知道你的想法，也欢迎你帮我们把影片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中共拍手党的用途吧，一起成为一个 Batman。 我们下次见咯，拜拜。